にうまいんだ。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咪咪。我每次都这样很有力的感觉，但其实我也在上海游过2次，差点死掉了。观众朋友们都看过我穿和服的视频吗？其实拍摄这个视频的前一天的凌晨3点的时候，我被送到医院了。那个时候1个星期左右，虽然没有发烧，但咳嗽一直不停。吃了6本的感冒药，但吃了几天也没有效果，反而越来越厉害。然后有一天晚上咳嗽特别厉害，呼吸也很困难，老公也看不下去了，然后他开车把我送到家附近的某医院。然后通过检查之后，我没有什么特别的病。然后医生给我这2种药，这个。見えるかな？これ。这个不是直播，我只是介紹一下而已。ちょっとね、昆虫が飲みそうな感じなんですけど、苦くて甘くてね、なんかこうイソジンみたいな感じ。吃了这些药之后，咳嗽马上就好了，真的很厉害。然后第2天我穿上和服拍视频了。おかえりなさいませ。先にご飯にしますか？お風呂にしますか？それとも。另外，在我的人生上最感到危机的情况是2018年年底，快迎来春节的时候。那个时候的我上班特别累，没有照顾到自己的健康状况。我总是身体特别累的时候想吃热量很高的东西，所以那个时候我买了一个大大油油的葱油饼，觉得非常好吃。但当天晚上拉肚子，胃也特别不舒服。然后我老公也开车把我送到上海浦东的某医院。到了之后有日本的综合科医生，然后他说我的病症是急性胃肠炎。因为医生都用日语跟我说明，所以我要给老公翻译一下现在的情况。我要住在医院这个事情。但是那个时候的我头脑都不清楚，思考都模模糊糊，出不来中文。でもね、本当もう頭働かなくてどうしようかなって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たら，这时那个男的，日本的那个男的医生，先吸了一口气之后，比我流利很多的中文跟老公说明了。真的吓了一跳，因为在上海虽然有很多的日本的医生，但几乎所有的日本的医生都不会说中文的。もうね、なんていうかいわゆるその気化したとかそういう感じではないんですけれども、日本人が喋る中国語。然后后来我查一下，他其实毕业于中国的医学大学，真的很厉害。在头昏眼花的状态下，我跟医生说了，中国語そんなにうまいんだ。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觉得健康是很重要，有可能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好好关心自己的身体，过愉快的生活吧。好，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吧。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多多关注我吧。谢谢大家，再见，拜拜。